謝安琪和張繼聰在2007年結婚至今，經常在社交網站分享一家四口的幸福生活，早已經是不少網民心中的模範家庭之一。今日他们继续放闪拍片庆祝情人节，影片中的他们换上不同的服饰，展示出星期一至星期日相爱的模样，和情人节时的他们相比其实并没有太大的分别，代表每一日都过得好像情人节一样。谢安琪问各位网民今日会怎样庆祝，又怀疑张继聪根本没有计划，但是网民就表示他们太甜。